Hello， 大家好，我是新加坡的 Jerry 啊。那我今天来跟大家谈一谈我在新加坡骑摩托车的一些感受了。那我为什么会在新加坡骑摩托车呢？首先是因为它的可负担性。众所周知呢，那新加坡是一个繁荣的发达城市、发达国家。那么，作为一个地小又发达的国家，那么物价自然也不会便宜到哪里去啊。那这体现到很多地方，最明显的就是交通。那交通其实它有分私人交通还有公共交通啦。那我这里所谓的价钱不便宜，是指它的私人交通这一方面。那新加坡作为一个繁荣的发达城市，人均收入在世界可以说是名列前茅的。等一下，等这辆过。如果每个人都能够以市场上相对比较便宜的价格来拥有一辆汽车的话，那么可想而知，这个小小的国家、小小的城市，基本上每天道路拥挤程度就可想而知。因为每个人都有车的情况下，大家都不用走了吧，对不对？大家都在路上塞住，那就动都动不了啊。那基于这种原因的话，新加坡政府就出台了一种政策，叫做拥车证。那所谓的拥车证呢，就是每个人如果你想买车，除了车本身的价格，你还要额外的向公开市场上去标一张所谓的拥车证。那拥有这个证的基础上呢，你才可以合法的拥有一辆汽车在道路上行驶。那大家可能就会好奇了，那这个车不就是一个证吗？到底多少钱呢？这个证以最新的标价来看的话呢，如果是小车，也就是小1600cc 的话，最新一次标价是10万新币左右。如果是大车，也就是说排量在1600cc 以上的话，是差不多要去到15万新币啊。然后这个证它只是可以使用10年，也就是说10年以后呢，你想继续再保有你这辆车，你就还得重新再标多一次。那价格以到时候的价格来算，那我估计价格不会便宜到哪里去。然后注意，这只是用车证的价格哦，你还要加上车辆本身的价格以及一些进口的税。那么加起来林林总总，我估计一辆非常普通的日本车的话，你的用车成本一开始可能你就要付出至少20万新币，应该是跑不掉。20万新币很夸张，对不对？你只可以用10年哦。这个价格听起来很夸张啊。如果以同样的价格，我估计你在世界上大部分的其他国家，可以买到一辆相对来说非常好的车了，甚至是跑车了啊。那在这种情况下呢，如果你拥有一辆摩托车的话，其实你的用车成本相对于汽车来讲呢是便宜的。那同样以2023年11月的那个用车证的价格来看呢，摩托车大概是11000新币左右啊。那这只是相对于新加坡的汽车而言，它是大概是汽车价格的差不多1/10到1/15。你在新加坡拥有一辆摩托车的用车成本呢，就肯定比拥有一辆汽车来得便宜。
除开新加坡拥有摩托车的可负担性这一方面来讲呢，我之所以会选择拥有一辆摩托车，是在于它能够给我带来的交通上的便利性和灵活性。这又是怎么讲呢？如果你没有汽车的话，你要乘搭下坡的各种公共交通，那说实话，下坡的公共交通是在世界上来讲还算是蛮先进的，蛮方便快捷的。但有一个不好的地方，就是你要去等啦，然后你要去在比如说巴士还有地铁上，你要如果人多的话，特别是一些上下班的高峰期啊，你会出现一种人挤人的一种状况。那我本身是不是很喜欢就是跟人家人挤人的？然后我本身又不是很负担得起这个汽车，就像我刚才讲的那个汽车的成本太高。那折中一下，那我就可能只能靠拥有一辆摩托车来实现我这种交通自由的一种状况了。所以第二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出于它摩托车的这种交通的便利性。那摩托车的这种交通便利性呢，比如说你在上下班高峰期的时候呢，有一个很大的优势可以体现得出来，就是它的这种操纵的灵活性。它操纵的灵活性就可以给你带来很大的便利。怎么讲？比如说，你同样是开汽车跟开摩托车，开汽车有时候前方有很多车辆在行驶的过程当中呢，你那个空间是过不去的。比如说前面有一辆车挡着你的去路，那作为汽车来讲，你只能就是顺的跟在它的后面，等待适当的时机来超车。毕竟，道路的宽度有限，那你不可能就是直接在前方有车的情况下，就是超到它对面去，除非，你的超车道有空那个位置出来，有一个空位给你穿越过去，或者说前方的车给你让路，那你才有可能往前。那在有些上下班的高峰期呢，其实你汽车很无奈了，那只能跟着前方的车辆就往前移动。那有时候这种往前移动的过程是相当的缓慢的。那相比之下呢，摩托车它的这种操纵的灵活性啊，就能够很大的体现出它的优势。那怎么讲呢？摩托车它体型较小，对不对？那车道与车道之间有一个缝隙啊，那大多数情况下，很多人就会钻那个缝隙过去，对不对？那前提是要确保安全啊。然后这是它的交通的灵活性。然后其实它的交通灵活性还体现在另外一个方面，就是它的停车方面的灵活性啊，这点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它能够在很大程度上能够影响你个人的出行感受。毕竟很多人把车开出家，然后到达目的地的时候呢，路上好像一切都很顺利，但是到了目的地，你突然间发现惨，没有地方停车，或者你要绕到一个很远的地方才能够有一个停车的一个位置。那这种出行的体验就其实相对来讲不是那么好。那这种情况下，如果你是骑一辆摩托车，我停一辆摩托车相对来说是比较容易的。这只是找停车地点，然后还有你停车的一种方式，比如说你汽车需要倒车入库啊之类的。那摩托车其实蛮简单，就是看到有个停车位，然后就直接就把它撸进去，然后就行了。然后到时候你是直接把车推出来就行了。那汽车不是很行的，汽车其实最好还是就是倒车入库，避免你出库的时候会发生一些意外之类的，因为你开车会有一个盲点那这就是下坡骑摩托车的一些便利性。
讲完了在下坡骑车的一个便利性，那其实有很多朋友就问，那你这样子骑摩托车难道不危险吗？啊，说句实话，这个危险在我个人看来是相对性的，毕竟摩托车是一种人包铁的一种出行方式，而相对于你人坐在汽车里面，或者说你乘搭公共交通的话，人是在公共交通的里面，那相对来讲安全性的话，摩托车确实会有一定的危险性这个是很明显的。但我为什么说是相对性而不是绝对的呢？其实摩托车危险程度还取决于你个人，就是你个人的驾驶经验、技巧，还有你的个人的一种行为方式所决定的。那有些人，他比如说他刚刚上路，他没有什么驾驶经验，那在出现一些路上出现一些状况的时候，他没有办法很好的去应对。但在这种情况下，你跟一个相对来讲经验比较丰富的一个骑手的话来讲，那他出安全事故的这种可能性会相对高一点，对不对？那是不是说你拥有一定的骑行经验的话，你的这个出事故的危险性就会绝对性的降低呢？那话也不是这样说。那这又会去到另外一个极端啊，比如说有一些人他其实技术相当的出色，然后驾驶经验也有，可能已经开了摩托车好久了，好长一段时间，但是那往往有些时候呢，交通事故还是会发生在这些人的身上。为什么？这就牵涉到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你个人的一种行为规范，就是一种对道路交通安全的一种看法。有些人他可能觉得，我自己就是驾驶经验非常的丰富，我技术已经非常的好，我就是可以对交通安全上面可以有所忽略，对不对？然后在有些情况下，他可能会进行一些比较剧烈的操作，或者说往往会忽略了一些平时应该注意的一些问题。那在这种情况下呢，其实事故往往很容易就发生到你的头上。所以说，不管你的驾驶经验有多长，你的经验有多丰富，你的技巧有多娴熟，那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你的个人的行为规范。其实你的这种驾驶的思想一定要时时刻刻警惕，时时刻刻觉得要对路上的交通状况和自己还有周遭的环境有一种敬畏。对，就是时时刻刻会有怎么讲，有一种叫做防御性的驾驶，对不对？在驾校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防御性驾驶。那什么是防御性驾驶？就是说你要允许人家有一种出错的一种空间，有一种容错的空间。在下坡骑摩托车，交通安全很重要。它交通安全又体现在几个方面呢？第一个方面就是你骑行的这种装备，比如说手套啊、头盔啊，还有各种护具啊。但说老实话，在下坡这种热带的国家，你想穿戴的非常整齐，比如说套上各种护具来作为一种骑行的话，其实在很多情况下是非常困难的，因为天气的原因，它确实是在很多情况下都是天气蛮炎热的。那如果你想有一种全套装备出行的话，这里指的是骑行服啊，它会给你带来一种炎热的感觉。那这种炎热的感觉，其实对你的驾驶操纵还有判断呢是非常的不利的。比如说，它会
影响到一个人的判断，对交通路况的一种预判。那如果有很多人在强调说，骑行装备的重要性，其实这点，在我来看，尤其是在热带国家骑行的话，我是觉得50-50啦。你可以说它，是一种你骑行的一种必备的装备，但是呢，我个人觉得，前提是它不能影响你的驾驶的一种操纵。如果它对你产生了一种炎热的一种感觉的话，那又使这种炎热感觉来影响到你对驾驶操纵的判断的话，那我觉得其实还得不偿失。那这是我个人的一种看法了。但至少在大多数情况下，我还是会把手套和头盔都戴好，因为手套如果你不小心摔到的话，至少手作为一个支撑的话，可以减少对手部的一种伤害。那说到安全性，又不得不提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驾驶人的驾驶技术。对，驾驶技术也非常重要。那如何提高自己的驾驶技术呢？我不是鼓励大家去，就是说在道路上进行各种驾驶技术的一种探索啊。我这里要强调的是，在下坡其实你取得驾照之前，在驾校进行考试，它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严格、近乎苛刻的一种过程。怎么讲？下坡的驾驶学校有几家，然后它的课程设计的非常的严，你只有不断的通过它的每一堂课，然后每一堂课它上面它的那个侧重点又不一样。比如说，第一堂课它是侧重于你对摩托车的一种驾驶的理解啊，还有一些简单基本的操作啊。到后面的，比如说操作技巧上面，比如说过那个独木桥啊，还有上坡、下坡啊，还有紧急刹车之类的，这是一套完整的驾驶技术的一种培训。那在下坡这个方面是做的其实是相对严格的。那他做到的严苛程度，我举个例子吧，比如说，他非常强调你在起步的时候以及在拐弯的时候对盲点的一种检查。所谓的盲点就是说，你在起步的时候，你头要往右后方检查，看看是不是有后方向你这个方向行驶过来的车或者是人。那这一个小细节，它在驾校里面，还有在驾驶技术考试当中，它其实是抓得蛮严的。因为一个不小心，它就会扣你的分。那如果你扣到大概是超过20分的话，你这个驾驶证就很难能够通过。那我记得我当时从报名到参加培训，到最后拿到驾驶证呢，差不多前后花了将近有8-9个月的时间。对，是8-9个月的时间哦。而且8-9个月是其中有一段时间，我是非常集中的在驾校里面不断的训练自己的这种操作技巧，比如说检查盲点啊，还有走八字啊，过那个独木桥啊，还有上下坡，诸如此类。对，有一段时间我是进行了很长的一段时间的一种自我训练，然后最后去考试的时候呢，才一次通过。然后不得不提的是，下坡的摩托车其实它有细分成好几种种类。那一种分类方式就是说，它是按排气量来分，它有分
200cc 以下是一个种类，200cc 到400cc 是一个种类，然后400cc 以上是一个种类。那为什么要这样分？那道理很简单，如果你排气量越大的话，其实你的操纵上面就会需要的技巧会比较高，因为相对来讲，大排量的摩托车它的那个冲劲会比较大，然后速度会比较快，那对骑士的这种操作技巧的要求会比较高。那在下坡是这样子，3个不同的种类，它其实并不是说一开始你拥有驾照的情况下，你就可以直接去驾驶最高等级的这个排量的这个摩托车的，它是要有一种循序渐进。比如说你最开始只是有考到了200cc 以下的这个驾照的情况下呢，你只能驾驶200cc 以下的摩托车的。如果你一开始拥有200cc 以下的驾驶证，满1年的情况下呢，你才有资格去报名去参加下一个级别的这个考试，也就是200到400cc 的这个级别的考试。那以此类推，如果你在拥有200到400cc 这个级别的驾驶证的情况下，满1年了，你才有资格去进行下一个级别，也就是400cc以上的级别的这个驾驶资格的考试。那前后的话，你从一个最开始的初学者到最后你想拥有一个大排量的摩托车驾驶的证，前后应该要花3年多的时间，因为其中你需要有整整2年的时间作为一种等待时间，因为你没有满1年的话，你是没有资格去报考下一个级别的。那由此你可以感受得到下坡的摩托车驾驶这个系统它是非常的完善的，它是有讲究的，它讲究的是一种循序渐进的过程，就是一种防御性驾驶的这种思想，可以说是对我来讲是深入到我的每天的驾驶当中，它已经成为我身体的思想的一部分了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是很重要、很有必要的。这种非常严苛的、近乎变态的一种制度的设计，它会很有效的规避很多的没有必要的一些交通风险。那最后我想讲讲，就是我们骑摩托车的各种好处，给骑士所带来的一种驾驶体验这种是非常难能可贵的。风自由嘛，骑摩托车最大的价值体现就是它能够给我带来一种自由的价值体现，能够给我一种自由自在、无拘无束的一种感觉。这种感觉呢，是你在用其他的各种交通工具所很难能够体会得到的。骑摩托车大部分情况下，你是人跟周遭环境的一种直接的接触，你可不可以感受到你周围的一些风雨、环境、氛围、交通状况、人、事物、自然风光等等等等，是一种人与自然的一种最直接的接触。你在骑行的过程中享受的是一种自由的价值感官。那相比骑摩托车来说，你开汽车，你人坐在汽车里面，
大部分情况下呢，你是开着冷气的，你是在一个相对封闭的情况下，首先你的视线跟你骑摩托车的视线就相对来说有一点不同，然后你没有那么直接的会跟你的周遭的环境有一种直接的接触，你只是坐在车里面，你不是坐在车的上面，所以有一句英文，我觉得他讲得很好 ，Four wheels move the body, or two wheels move the soul。那翻译成中文的话，就是如果你是开4轮子的，你只是在移动你的躯壳；那如果你是骑行的话，你是在移动你的灵魂啊。我对这句话其实是深有感触的。还有一种就是骑士的精神。骑士的精神是什么？就是一种互相帮助，一种积极向上、乐观开朗的精神。你在骑摩托车的过程中，你会很不自觉的，或者说很多情况下，你没有选择的，你必须要跟周遭的环境进行一种融合，进行一种妥协，有时候甚至要进行一种抗争。比如说，你出现恶劣天气的情况下，你要想办法套上雨衣，然后你要判断是继续前行呢，还是你找个地方避避雨。你在前行的过程中会遇到这样那样的麻烦，当然你在前进的道路上可以领略各种不同的风光景色。骑士的精神是一种见义勇为的精神。我在很多情况下都看到这样的一些场景，比如说同样是骑摩托车的人，在交通路口停车等待的情况下，如果你看到你周遭的同样的骑士骑着一辆蛮帅还有蛮特别的车的时候呢，你都会不由自主的会去跟对方打招呼。那这种情况其实我很少在开汽车的朋友身上看到。那我不只是打招呼哦，有时候如果你同样是素不相识的骑行的人，在路上遇到一些交通状况的话，比如说不小心摔车了，我相信99%的情况下呢，同样骑行的骑士会第一时间的去伸出援手去帮助，就是我所指的骑士精神，是一种对于其他有需要帮助的人呢，能够积极的施加援手。好了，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在下坡骑摩托车的一些体会就分享到这里。